嗨，同学们，大家好。我们今天这节课呢，来讲解到关于 Max 里面附加、打组、选择集这三者的一个区别啊。首先，第一个，我们先找到它的一个大概位置啊。打组是在这里，我们之前讲到了，对不对？创建选择集是在这里啊。那么我们今天还有讲解一个附加是什么意思啊？我们先进行这段话，然后创建一些基本的图形。那么这个附加是需要我们将模型进行一个转换可变性多边形的一个命令的啊。好 ，OK， 右键全部右键转换可变性多边形。好，首先第一个打组，我们先创建一些类似的一个模型啊，比如说这里我们创建几个茶壶。然后呢，这边我们用的是一个这边的茶壶，紫色的茶壶我们用打组，这边的茶壶我们先把它的颜色换一下啊，这样同学们看出来这个效果更清晰。大家都比较喜欢黄色，这里我们换成蓝色。好，同样的选择复制。啊，这里我们同样选择复制。好 ，OK。那么首先第一点，我们把这个紫色的茶壶呢做一个打组，然后黄色的茶壶呢，我们按下 F4 啊，方便你们知道我选中了哪些茶壶。这里我们创建一个选择集。好，这里呢我们做一个附加。首先我们先来讲解一下这几步的一个操作是什么样的啊。第一个打组，当我们选择物体之后，点击这个组，这里就可以进行一个打组，也可以进行一个解组啊，解组就已经解开了，对不对？好，这个是打组的一个命令啊。那么这个选择集呢，是我们选择物体之后，在这里面创建选择集，点击输入一个数字，对吧？摁回车就可以了啊。然后附加是我们比如说这个地方，我们先还是给它删掉吧。先给大家把操作讲一下啊。好，按住 Shift 复制。好，那么它这个的话是需要我们转换可变多边形啊。如果我们没有转的话，你会发现它是没有的，是不是？好，我们需要进行一个转换可变性多边形的一个操作啊。好，右键转换可变性多边形 ，OK。右键这里就会有一个附加，当然这里面呢有几种方式啊。第一个是我们点亮之后直接点击这个地方就 OK 了，你们在这里也可以找到它的一个附加啊 ，OK， 好，这是附加。那么 Ctrl+J 后退，我们还可以选择什么方式呢？点击这个地方附加列表，我们就会出来一个附加列表，可以点击你们所想要附加的一个什么这个模型 ，OK， 或者是呢还有更简单的方式，我们把它进行一个孤立。那么孤立的快键是 Alt 加 Q 键，是不是？孤立之后选择一个模型，右键点击这个地方。同样的也是附加列表，那么剩下的东西我都要进行复利 ，Ctrl+A 进行一个全选附加，那么这样也可以达到一个快速附加的一个效果啊。首先这是三个的一个操作方式，那么它们的区别是什么呢？首先打组，我们打组只是变成了一个选择对象而已，它只是变成了一个选择对象，而且我们不能进行单个物体的一个编辑，对不对？但是选择集这个黄色的茶壶，我们是可以编辑单个的一个物体这个单个的物体的啊，对吧？进入到它的点线面层级，这些都可以去调整的。但是附加它就变成了，看到没有？我去切换子层级的时候，它变成了全部都切换了，所以它就变成了一个操作对象，懂吗？它就变成了一个操作对象啊。这是一个这个是一个整体的选择对象，这个呢也是它是一个单个的选择对象，但是我们可以创建一个选择的一个模式啊，这是三者的一个区别啊。附加，那么再衍生出一个知识点，就是附加它是不能对于实例的物体进行附加的。比如说我们创建一个，对吧？正方体，然后呢我们给它进行一个实例的复制，实例啊，镜像实例。好，这样我们再去点附加是附加不了的啊。把这个删掉啊，因为转换可变性多边形会破坏它的实例状态。看这个地方我去附加，我是附加不了它的，点不了它，我可以点这边的任何模型都不能点击它的，因为实例状态它是不可以进行一个，它是存在这个关联关系的，对不对？所以说我们不能进行一个附加啊。那么今天这里呢就给大家讲到了附加、打组、选择集三者的一个区别，先去了解它的一个操作方式，然后去了解它的区别，然后我们后面在制作案例的过程中，再给同学们去详细讲解怎么灵活的运用啊。OK。